哎，水宝，哎，最近啊，秋意开始越来越浓，有一件事儿你要注意哦。是什么？ 《黄帝内经》说啊，如果你在秋天的时候让肺气受损了，不但是冬天容易有肠胃的问题，还会让身体呢变得虚弱。是要安怎？吃3种食材最养肺，还有一个很赞的运动，帮你预防肺部的疾病，增强免疫能力。胡乃文开讲了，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你怎么知道你的肺可能有异常呢？看你有没有这5个症状：经常咳嗽、呼吸不顺畅、容易喘、讲话没力气、皮肤痒。如果你有这其中1种，那就是肺比较弱了。我教你怎么样来补肺气。这一集要和你分享：1. 白米粥加它补肺气和体虚；2. 山药煮1汤补肾急退过敏；3. 银耳这样吃最有效，助排便；4. 拍肺经30秒，强肺固气管；5. 没时间煮哦，开箱3款银耳饮料，白米粥加它补肺气体虚。所以吧，你有没有感觉到天气渐渐的变凉了？有诶，暗暝是拢有点冷冷的。这样凉跟冷的天气呢，有些人会感觉到呼吸不顺畅啦，没有力气啦，肺就是比较虚了吧？来，推荐你1碗白色又温暖的食物，凉凉的天气喝上它1碗暖暖的，它就是白米粥，好简单啊！好食。这看起来平平凡凡的白米粥啊，有什么特别厉害的吗？古人可是把它当作世间第一补人之物呢。对肺比较弱的人，它有3个特别棒的效果：第一，润肺效果超棒，缓解干咳，让你的呼吸更顺畅；2，白米粥营养丰富，补充气血，帮助你增强脾肺之气；3，除了补肺，它还养脾胃，让你的体力变得更好。所以吧，白米粥啊，你会推荐加什么东西会更好吃啊？山药加瘦肉。哇，赞啊！变得就是叫做山药瘦肉粥，一定很好吃，是真的好吃啊！我吃过。山药啊，不只是能够补肺气，连脾胃、肾脏都一起补起来了。肉丝有蛋白质，哎，这个很好啊！这样的煮1锅，家人小孩当晚餐吃，是不是很棒？对。另外，家里的爸爸妈妈常常咳嗽啊或气喘啊，煮1碗山药银杏粥给他吃，收敛肺气，而且还能止咳平喘，而且呢能够让吃素的人也有东西可吃哦。山药煮汤补肾急退过敏，你有没有感觉到最近很容易打喷嚏呀、流鼻水呀？这是因为肺主气司呼吸的肺和皮肤和呼吸道的它们的健康是密切的相关。秋天天气比较干燥，当你肺气不足的时候，人体的防御功能也就开始下降了，更容易受到外邪侵袭，尤其是高年级生，因为秋燥加上呼吸道退化，就容易咳嗽啊、支气管发生问题了。是要安怎哈？来，你吃山药养肺、抗过敏、保护鼻黏膜。山药除了能够养肺，更厉害的就是它还能够把你的先天之本肾、后天之本脾胃都给你顾好了。肺、脾、肾3个脏器一次补养。所以山药的料理你会推荐哪一道啊？喝山药排骨汤，煮1锅，让全家都一起吃，就很赞哦。是哦，山药排骨汤是很棒的补肾吃法。先生每周都要加班，很累，对不对？煮这道汤，让它提升免疫能力，强肾气，体力变好，减少加班的疲劳感。来，养脾胃怎么吃呢？山药和红枣一起煮粥，红枣温养脾胃，适合胃弱、罹患胃溃疡12指肠溃疡的人来吃啊。
咳嗽和呼吸道不舒服，润肺怎么吃呢？你把山药和银耳、红枣、莲子煮成甜汤。这个汤呢，不但是可以滋养肺，还能够舒缓咳嗽，让你喝了有甜甜的疗愈感。银耳这样吃最有效，助排便。平常排便不顺的人注意啊。秋天的空气湿度比较低，就是比较干燥啊，肠胃的水分也就减少了，便秘的机会就更高。便秘跟肺气虚有关系。你撸来撸跳啊，你越来越聪明啊！因为肺和大肠相表里，意思就是说，肺气的运行会影响到大肠的功能。如果肺气不足，就影响到大肠的蠕动啊，变得不好了，就容易便秘。最近你排便有点卡卡的话，试试吃这个白木耳。白木耳呢有丰富的水溶性的膳食纤维，它能够让粪便柔软有水分，让你排便更轻松。更棒的就是膳食纤维还能够降低坏胆固醇，就是低密度胆固醇，还有呢让心血管更健康。白木耳怎么吃它的功效最好呢？最好能够煮到这样浓浓的、稠稠的，拉起来还会看稀，还会有点好像。你会吊起来的样子啊，那么它的润的效果才会最好。如果是煮到这种块状的，效果就没那么好。白木耳不只是让你排便顺畅，还让你肌肤水嫩 Q 弹哦，碎碎哦。这是因为白木耳的胶质和它的多糖体，让你的皮肤变得碎碎的，变得漂漂亮亮的，人看起来就会更年轻啊。润肺你可以这样吃，你把银耳、枸杞煮成甜汤，想要让它的味道更好呢，再加几片水梨。银耳和水梨都是白色的，润肺又通便，而且呢，白木耳的热量很低，每100公克的新鲜白木耳热量只有21个大卡，正在减肥的女生也可以吃。没时间煮白木耳怎么办？没关系，这一集最后小编会来开箱，超市里面有很不错的银耳汤哦，要看到最后哦。拍肺经30秒，强肺固气管，有一个很棒的方法推荐给你。平常你拍肺经啊，能够养肺固气管。怎么拍呢？2种方式，第一从上往下拍，第二种就是从下往上拍。从上往下拍这样子呢，是在补肺气，你平常要保养就这样子拍。第二种是从下往上拍，这个是在泄肺气，什么时候需要呢？还在急性的，例如感冒啊、咳嗽啊等等的时候呢，你就要泄肺，就从下往上拍着就行了。如果你一拍就想咳嗽，可能是肺气不足，你尽量的深呼吸，拍得轻一点，多拍几次之后，再用正常的力道拍，你会发现咳嗽慢慢的就缓下来了。水墨，我们一起来拍一拍肺经，来增强我们的免疫能力，从上往下哈，这样是增强免疫能力。来，2、3、4、5，好，这样子拍5次，也是一样，从上往下拍哈。从右手开始啊，来，跟我们速度一起好了，1、3、4、5，好，再来左手。3、4、5。OK， 好，很好。小编来开箱3款银耳饮料。大家好，我是小编，现在来开箱银耳饮品，一共有3款，我们就来试喝哪一杯浓稠度最高。来，第一杯要喝的是冰糖枸杞银耳露，这一杯有枸杞加银耳。这样的组合，热爱养生的朋友是不是很熟悉啊？
这一杯喝起来呢，甜度不会太甜，接近你去买手摇饮的1分糖，口感是稠稠的，胶质的感觉很明显。你看，银耳都煮到化开了，你入口的时候还带一点枸杞香，喜欢清新味道的人可以选这一款哦。第二杯是银耳花酿，这一杯除了有银耳，还加入雪花酿。雪花酿就是发酵过的原糯米，闻起来也有一种发酵的味道，喝起来咕溜咕溜的，还有一朵朵的银耳哦，精赞！银耳的胶质啊，煮的真的是很浓稠，胡医师喝了也很喜欢。最后这一杯是冰糖桂花银耳，喝起来有淡淡的桂花味，味道淡雅，吃得到一块一块的银耳。你看，这胶质还有点弹吸呢。小编最喜欢这一杯的风味，喝起来整个人心情都变好了。好，喝完了这3杯，来公布哪一杯浓稠度最高呢？是银耳花酿。今天分享的这3款，给没有时间料理的朋友，你把银耳露当下午茶喝，再配个小饼干就很不错，或是小酒同事一起喝也很棒。养生就是这么简单，分享给你哦。这集的内容就说到这里，喜欢这支影片的朋友啊，欢迎帮我分享出去，我们下次再见喽。